OK， 我看时间差不多了。那个，大家下午好，欢迎大家来到这个 presentation。我是来自小红书的熊峰。那过去的一段时间呢，我和我的团队呢，一直致力于通过云原生的技术去尝试打造小红书的cloud native 的这个 service infrastructure。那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在尝试通过像多集群的这样的一些技术。原生的一些技术去屏蔽掉底层的这个存储计算网络的这样的一些差异，像我们上面的这些业务技术体系去提供这种开箱即用的面向应用的这样的托管的一些能力。那今天的话我们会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们通过引入多集群来助力于小红书去打造它的面向混合云多集群的这样的一个高可用弹性架构，那希望给大家能够带来一些启发和一些思考。那我今天的分享呢，主要会从下面这几个部分展开。那第一块的话，我会讲一下我们在引入多集群之前遇到了一些什么样的问题，为什么要引入多集群，以及我们在面对非常多的这个优秀的开源的技术和生态的时候，我们在做选型思考的时候的一些考量。那接下来我们会重点的去阐述一下我们在多集群的这个体系下怎么样去做应用的高效的分发和迁移。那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会讲一下为什么在多集群的场景下 Kubernetes API 的这个兼容性它也会显得非常的重要，以及我们是怎么做的。那另外我们还会介绍一下，就在整个多集群的场景下面向混合云的架构我们怎么去做一些弹性能力的一些建设。最后我们会再简单介绍一下，引入了整个多集群的这个架构之后，引入了更多的组件，更多的这个控制面，我们怎么样去做它的完整的自动化的运维。最后也会和大家一起去探讨一下未来我们的一些规划和展望，包括我们期待看到社区的一些变化和一些进展。Okay. 首先可以看一下，就是在小红书在引入多集群之前遇到了一些什么样的问题。我们总结下来的话，整体上是四个不同的板块。第一块的话是规模的一个限制，因为我们知道在社区的这个建议下，单个集群的这个规模我们一般来说维持在5000节点左右的一个规模，除非你投入非常大的这个精力去做全链路的这样的一个优化，但是呢也不会带来非常大的这个量级上的这个改变。那另外的话，像小红书这样的规模的企业，包括它的快速发展和迭代的这样的业务的话，单个集群其实没有办法去容纳那种互联网的超大规模的应用，就是没有办法容纳它。那第二块的话是涉及到管理的这个难度。那在小红书现在的这个体量来看的话，整个 KBS 集群的数量已经非常的多，并且随着业务的快速迭代，它的这个持续的这个增长还是非常快的。那这个的话给整个的我们的业务的发布和运维，包括相关的一些管理，实际上是带来非常大的挑战的。第三块的话是资源的效率这一块。那由于业务呢实际上长期和一些集群或者是资源池有非常强的这种绑定关系，那它整体的这个资源分配的效率相对来说是比较低的。那很多时候我们在做业务的扩缩容，或者是说做这种发布的时候，甚至是需要做一些资源走查去感知容量这里面其实自动化程度相对来说也是不是特别高的。那一旦没有资源的话，那大家就意味着可能要去做一些业务的腾挪，机器的腾挪，资源的腾挪，甚至可能要做一些人工调度。我们在内部有时候调侃说我们这个也是非常人工智能的，就全靠人去做调度的事情也会有一些这样的问题。那这样带来的结果就是说，整体的这个资源的碎片其实很多，那这个集群里面有一些，那个集群有一些，但是呢好像都没有办法容纳一个应用或者说一个任务，它就浪费在那儿了。另外一块的话，小红书整体的战略在往混合云多云的这个方向去发展。那这样的话其实也提出了新的这个要求，是需要说面向应用去提供统一的这种平台入口，去提升跨集群的这种应用的分发和调度的这种效率，那同时更高效的去管理下面的这种跨云的这种基础设施。 OK， 这是我们主要面对的几个问题。 OK， 那我们想到的一个很天然的解法，因为 KBS 它一个非常重要的思想是把一个 IDC 内的所有机器把它融合到一起，形成一台通用的计算机，然后服务上面的业务。那我们很天然的会想到说，既然我们的集群很多，我能不能把比如说一个这个 region 或者说一个 AZ 内所有的 KBS 集群，把它再进一步变成一台更大的超级计算机去进一步去做这个服务。所以这是我们会很天然的想到多集群的这个方案。
那其实我们看一下整个行业里面的这个发展来看的话，其实我们如果打上引号去讲多集群的话，其实有两个大的技术流派。那第一派的话，其实我们觉得是像，不管是说像 Argo CD 啊，包括 Tecton 啊这样的一些这种偏 CD 流水线发布的这样的一些产品，或者是很多的企业内部做的这种PaaS 的发布平台，实际上做的事情是说我维护一套应用的模板，通过一些差异化的配置和渲染，然后按照流水线的方式逐步的去做这个推频，去做这个业务的发布。那但是这个呢会有一个问题是说，它其实很难和 KBS 里面的这种调度的联动和应用的分发分批发布这样的一些东西做更紧密的结合，这会导致说比如说我们一些有状态的应用面对容量的问题的时候，它没有办法，它还是要做一些迁移，它没有办法说把简单的把这个应用拆分成不同的分片，像无状态应用去做这种发布。那另外一种呢，就是偏联邦式的这种多集群方案。那我们在社区其实也看到非常多这种优秀的解决方案，像 Karmada 啊、Kubernetes 啊，包括 OCM 这样的一些解决方案。那他们的思路实际上是说，在单集群之上，我们再引入一套多集群的这个 control plane， 然后让它的整个的这个工作方式像 KBS 一样，在每个不同的域内去看 KBS 的这个工作方式，然后找到对应的类似的这种解法。这样的话呢，能够更好的把整个分散的这种资源和数据中心里面这些能力以一个统一的整体对外提供暴露。所以我们的选择是联邦式的这种多集群的管理的方案。那面对这么多优秀的方案呢，我们也会有一些我们自己的考量。总结下来其实是这四个点，就第一，我们不希望说对我们整体的业务有太大的侵入，不希望说我们在 KPI 层面要做 API 的切换，比如从这一个工作负载要切到那个工作负载，或者说引入一堆比如说 federated 的什么什么什么这样子的 API。 那第二块的话，我们希望这个框架呢一定要有比较良好的这种抽象和扩展的机制，因为像小红书这样的规模的企业一定有非常多它特定的这种分发和调度的诉求，一定需要一个良好的扩展机制能够快速的落地，并且不至于和社区形成非常大的分叉。第三块的话，我们是希望说大部分的相关的能力，比如说集群的组网也好呀，还是应用的这种分发也好啊，状态的聚合这样的一些基础的能力呢，我们是希望能够开箱即用的。那这样的话省去了非常多的这种重复的这种工作。第四个呢，我们希望社区非常的社区要活跃，然后用户要相对来说多一些。小红书实际上是一家非常云原生的企业，虽然一直在外面的这个技术交流里面发生相对来说很少，但小红书实际上是非常云原生的，它从第一天开始就基本上是长在云上，同时非常早的就拥抱了容器啊、KBS 这样的一些技术，所以我们是一直希望能够和社区形成非常良好的互动。所以基于这样的一些考量呢，我们整体来判断的话，我们觉得Karmada 是一个非常适合我们的一个选择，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所以我们整体的这个多集群的方案是基于 Karmada 在的基础上去做构建的。OK， 这里其实可以看一下我们整体的这个架构啊，我们大体上我们是分了四个层。最上面这一层呢，实际上是我们小红书整体的业务技术体系。那这里面实际上是直接和我们的多集群架构交互的，实际上是不同的业务板块的 PaaS 平台，或者说它的发布平台。那有一个共同的，大家的诉求虽然不太一样，但大家有一个共同的这个交互的界面，还是以 KBS 的 API 为基准啊，直接通过 ClientGo 和下面的整个云原生的能力做对接。然后第二层的话是我们构建的一个我们所谓的多集群的这个管控。在这个地方呢，我们一方面能够提供像单集群一样的这种使用的体验啊，尽可能的去兼容原生 KBS 的能力和它的 API， 对上面的不同的业务板块提供相对来说统一的体验，也减少他们迁移的这样的一个成本。同时在整个过程中呢，我们也承接了一些相应的一些管控啊、Webhook 啊这样的一些能力。第三层呢，就是我们说的联邦这一层。这一块呢，我们整体上是基于 Karmada， 结合我们的一些特定的需求，在它的可扩展机制的基础之上，做相应的这种能力的增强。OK， 最下面这一层实际上就是我们的业务集群。业务集群这一块的话，实际上就是我们的 Pod 最终会落在这些业务集群上，也就是说 Pod 最终的归宿实际上在这一层里面。那这里面有几个大的原则，就是业务这一层，就不同的业务板块，实际上它是完全不会去感知到这个下面到底是哪个 KBS 集群，它整体是通过 KBS 的 API 和整个联邦进行交互。然后多集群的管控呢，
我们引入了一些像多集群的这种 API server 做统一的 API 的网关入口，然后把不同的请求通过不同的链路转到不同的这个路径上，最后提供一个完整的体验。好，接下来可能就需要讲一下，就是我们在这个架构下怎么样去做资源的分发。那这块整体上我们还是在Karmada 的这个资源分发的这个架构的基础上去做的。那这里面呢，最上层的这个 pass 层，直接和我们的整个多集群的管控的交互实际上是提交原生的这些或者是他们日常所使用的这些 workload 的 API， 这个和单集群的这个使用的体验是完全一致的。那这块我们也在内部的这个落地场景下，我们也有一些约束，因为Karmada 里面其实引入了一些内部的一些资源，在这一块的话，我们会让 pass 这边不会对像这些propagation policy 啊，然后 override policy 啊这些东西做相应的感知。那对于非常少量的这种差异化的配置，我们可能会通过一些 annotation 之类的东西做一些转译。OK， 然后资源的下发的这个过程呢，整体上还是 follow 了Karmada 的这个主要的这个过程啊，通过resource detector， 然后 binding controller、execution controller 这些东西来做整体的这个 spec 的下发和包括状态的这个聚合。那另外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其实比较强调的一个原则是 spec 一定是从上往下，然后 status 是从下往上，避免双向同步带来的复杂性的一些问题和没有办法控制的一些accident。 那数据的冲突，我们知道在单集群侧其实也会有很多控制器会对整个 workload 做一些增增改改啊。那这块的话，对数据的一些更新原则，我们也会借助一些 three-way merge patch 的这样的一些原则。那联邦这一侧非常关注的资源，我们会以它为准。如果没有冲突的资源呢，会保留单集群这一侧为主。那这块的话，整体还是一个社区的实现为主。Okay. 那引入联邦之后，其实我们也发现会有一些问题。那当我们去分发一个工作负载，假设我需要10个副本，那基于现在的条件，我可能把它拆分成了3个不同的工作负载，然后进行下发。我们知道工作负载在发布的过程中是有一些 rolling update 的语义的，比如说 make some available， 一些高级工作负载可能还有一些 partition 的这样的一些控制。那我们在分发的过程中，除了副本、replica 这样的一些资源有一些相应的调整之外，那很多 rolling update 的这样的 strategy 它其实是原样传递下去的。从左边这个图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会出现一种极端的情况，比如说我在用户的视角，我的 max unavailable 我希望是2，但是由于我可能拆分到了多个工作负载上，会导致这个语义被放大，在一些相对极端场景下这个语义是被放大的。那它的滚动更新或者发布的过程中可能会造成业务的这个容量相对来说是不足的啊。那基于这样的一个问题呢，其实刚刚也提到得益于社区的这个非常好的这个扩展机制，那我们和社区一块呢做了非常多的沟通，在它的整体的这个 resource interpreter 的这个框架里面呢，我们加了一个叫 rollout 的 interpreter。 那这个过程中主要是对这种 rolling update 常见工作负载的这种 rolling update strategy 做一些相应的解析，在这个发布的过程中，我能够实时的感知到在下面多个集群中当前正在发布的这个 pod， 或者说正在影响当前这个 strategy 语义的 pod 的数量是什么样的，从而实时的去调整整个联邦侧发布的过程中这些语义的一些控制，从而达到最终的使用体验一定是和单集群一致的，一定是符合预期，容量一定是够的。OK， 那引入像多集群这样的一套架构呢，实际上是一个非常大的这种架构的改变，尤其对于一个发展了非常长的时间，然后规模又非常大的企业来说，会面临一个问题，就是说我有非常大量的应用一直是跑在单集群的这个视角下，当你要用联邦的方式对它进行管理的话，那这部分应用怎么办？怎么样以最小的代价、最顺滑的这种体验，让它无缝的迁移到这个多集群的这个场景上来？所以针对这个呢，我们单独也做了一些相应的这个管控的逻辑和控制器的体系。所以在这里面我们实际上是有做一个叫in-place takeover 的这样的一个 controller。 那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实际上是可以通过联邦侧去下发一个workload， 我们可以去提前的知道说它下面对应的这些单集群的工作负载到底是多少副本，
们可以以集群的维度对同样的一个应用分散在不同集群中的这个工作负载做逐步的纳管。那这个过程中的核心逻辑是说，在我下发这个工作负载的时候，我们会通过一些相应的这种 标记和一些通信的机制告诉多集群的调度器暂时不对它进行做工啊，然后我们在内部呢会对Karmada 的一些内部资源做根据最终的结果 做这个内部资源的回放，假装是我通过多集群重新新建的这样的一个应用，达到一个平滑迁移的这样的一个效果。通过这样的一个流程呢，我们可以非常顺滑的把现在存量的应用把它先联邦化，然后最后再借助联邦的这个管控的这个体系去做后续的应用的扩缩容还有整体的这个发布和分发。那另外呢，考虑到整个过程相对来说是偏长的，而且在过程中其实可能会有不同的这种意外的发生，所以我们实际上还是保留了两个管控链路。也就是说，一旦多集群的这个链路在这个过程中有一些预期外的情况，我们还是可以允许在单集群做一些发布。那一旦多集群的这个管控链路恢复之后，我们通过相关的一些语义和相关的一些协议的制定，我们可以知道这个实际上是经过多集群做过变更的，那我们可以有相应的这个应对的一些策略。所以整体这块的话是两个点，一个就是说纳管的过程我们要保证整个 workload 不重建， pod 不会去重启。另外的话，我们为了保证整个过程的顺滑，我们实际上是双入口并存，优先还是走联邦的这个管控链路，那紧急情况下还是可以回退到单集群的这个入口的。单纯的做应用或者说 workload 的这个分发或者是发布还不能满足我们的这个要求，那这里面其实一定会涉及到联邦侧的一些调度的介入。那在这一块的话在Karmada社区的这个多集群的这个调度上，我们实际上是做了一些相应的扩展。那结合小红书的整体的这个诉求来看的话，我们的这个调度其实也是一个分层的这样的一个结构。那首先呢，我们把它分成两层，这个第一层呢是机房间的调度，因为小红书现在实际上是一个混合云的这样的一个架构，那基于一些比如说成本的考量或者弹性的这样的一些考量，我们是需要灵活的去调配同样的一个应用，它的工作负载哪一部分可能 在 IDC， 哪一部分可能在云上。那另外的话会涉及到一些迁移的这样的一个过程，我们是需要通过多集群的这个调度去做一些辅助的一些事情的。另外呢，就是说在机房调度之外，在集群之间，在同一个机房多个集群之间，我们也会有一些调度上的一些策略的一些优化。那比如说我们会尽量去保证已经分发 workload 的集群优先去调度，避免过于的分散。那我们不希望说这个自由的这个发挥会导致这个 workload 过于的分散带来的一些额外的这种管理上的一些成本。另外的话回应到刚才我们其实提到集群的随着业务的增长，集群的节点的规模一定是在不断增长的。那我们怎么样更有效的去通过多集群的管控去控制这个应用的水位，集群的这个节点的这个水位。所以这块我们也会去基于节点的规模去做一些相应的策略。那如果说这个集群的这个水位相对偏高，我们在做副本的分发调度的时候会尽量避免优先往这个地方去调度。那第三块的话就基于单集群侧的这种资源可用资源的这个视图，我们会尽量让比如说 pending 的资源会集中在一个集群里面，这样便于我们后续的一些资源的扩充能够相对来说不那么分散更高效。另外一块的话在整个这个模拟调度这一块，我们其实没有用社区的这个方案，因为我们希望它的这个视图会相对来说更实时和更准确，所以我们会通过多集群的调度和单集群的这个调度做一些通信，来结合单集群的这种模拟调度和资源预留的一些能力去做一些更精细的控制和更准确的这种调度。这样的话我们有一个全局的这种资源账本，也更有利于我们做更有效的这个资源的利用。好，那第二块其实会回到就是 KBase API 的兼容性。刚才其实有提到小红书的业务是非常云原生的，大部分的这个业务技术体系和整个云原生的这个基础设施交互，它完完全全是通过 KBase 的 API 来交互的。所以引入多集群之后是非常有必要在上面提供一个对原生 KBase 的这个兼容的这样的一
这样的一个能力，才能便于大家能够相对无感的切换到这个体系中来。对，那这里面其实像 Karmada 它的控制面实际上也是一个 KBS 的 API server、但是会有一个问题，说在多集群这个视角来看的话，它关注的更多的是 cluster， 关注的更多的是 workload， 它不太关注 pod， 不太关注 event 这样的一些事情。可是对于上层的发布平台来说，它是时时刻刻需要感知到我的发布过程中的变化相关的事件，便于用户更及时的去感知它整个发布的这个状态。所以对像 pod 呀、event 啊以及部分单集群的这样的一些资源，它是有非常直接和强烈的诉求的。那另外的话，通过 ClanGo 和 KBS 的这个交互，我们是希望它尽量不改一行代码就能够切换到这个体系中来。所以基于这样的一些考量呢，在整个的这个架构的我们说的联邦的管控多集群管控这一层呢，我们是基于 KBS 的 API server 这个库，其实引入了 KBS API 的一个入口的网关。对，那在这个的基础上呢，我们也便于做一些多集群侧的这种管控，包括我们内部的这种运维平台的一些能力的这种插装和一些能力的支持。那另外的话，考虑到一些单集群的资源的话，我们实际上在这块还引入另外一个组件叫Class Gateway， 它实际上也是基于 KBS 的 API server 这个库构建的。那这里会有一个链路，对于单集群上的一些资源的这种 list watch 请求，会尽可能的复用 API server 的强大的这种能力，我们直接走这条链路下来，然后能够实时的拿到单集群上这个业务，或者说这个工作负载所关注和感知到的这样的一些 pod 和 event 的信息。 okay. 那如果拆开来看我们的这个接入的multi-class API server 的话，那整体上它还是基于 API server 的强大的这个能力，我们只是在其中的一些相应的一些扩展点，在 handler 的最后的一些链条的不同的环节去做一些请求的路由。比如说我们对于工作负载分发或者是工作负载变更相关的这样的一些能力，我们会把它原样的路由到 Karmada 的 API server， 让它走应用的发布的这样的一个链路。那对于一些list watch 或者 pod 侧的一些请求，我们就会把它转到刚才提到的那个 class gateway 这个地方去做一些资源的一些聚合。这里面其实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引入这样的一个 multi-class API server， 其实还有一个好处是说，我们在多集群的这个管控侧，能够非常强的去卡控到底对外透出的能力是哪些，透出的 API 是哪些，进一步的去减轻我们的这个实现的这个复杂度和相应的可控度。那在这个例子中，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像现阶段我们其实对用户透出的资源相对来说是非常有限的。除了配置config map， 然后 secret pod 工作负载，包括我们内部的一些工作负载之外，其他大部分资源我们其实是不会对外透出的，避免说完全的去兼容 KBS 这个庞大的生态给我们带来的一些困扰和一些知识上的一些成本。那另外的话，可能在整个工具链上，内部的一些工具链上，无论是Kubikato 这样的一些工具上，我们也做了一些相关的一些支持，我们能够更方便的从运维的视角来看到我的每一个 pod 到底是落在哪一个集群上。 OK， 然后接下来是关于弹性这一块。那我们其实看到很多多集群的这个社区这一块，在弹性能力的建设上，基本上还是两个思路。一个是说我的像 HPA 这样的组件，我们从单集群侧直接拿 metrics，然后去做相应的这个决策。那另外一块的话是说，我们可能会考虑到说，由联邦侧的 HPA 和下单集群侧的这个 HPA 的控制器去做交互，由它去拆分最大最小副本，然后剩下的由单集群侧去做这个自由的发挥。那这块的话，我们稍微和社区的，我们现在探索的这个思路稍微和社区会不太一样，是说，我们在单集群侧会让 agent 这一侧尽可能去做一些聚合，就是把单集群侧的这个 workload 下面的这个 metrics 做一些相应的聚合，然后把它 push 到联邦侧。这样的话，一方面是减少这个数据的传递，另外一块的话，在 HPA 的这个真正的伸缩这个链路上，我们是希望完整的去走我们多集群的这个副本伸缩的这个链路。这样的话，能够和我刚才提到的这些调度的策略、分发的策略能够完完全全保持一致，而不用说做两套不同的东西。 OK，
那接下来是关于自动化运维这一块，联邦的引入其实还是引入了非常多的这个组件啊。那这部分组件实际上，从特点上来看呢，它和单集群的 KBS 的这个 control plane 是非常类似的。所以呢，在小红书内部呢，我们实际上这一套东西的这个维护呢，我们也是基于 KBS on KBS 的这样的一个架构去做的这个管理。那整体上是基于 Class API。这套框架去做这个组件管控侧的这个组件的管理。那我们会有一个原集群，在这个原集群里面，我们通过下发一些 cluster 的对象，当然会区分是单集群的这个 cluster 还是联邦管控侧的 cluster， 然后通过这个原集群快速的去把我们整个的这个联邦管控侧的这个租户集群或者是单集群侧的这个租户集群给它快速拉起。那同时我们在单集群侧的这种 agent 的组件也会走小红书内部的一些这种插件管理的一些平台去做整个的分发和它的推频。Okay. 那后面其实可以和大家一块来做一些展望和我们的一些想法的一些讨论啊。那这块的话KBS 其实在之前的这个调度啊编排的这个过程中其实取得了胜利，其实已经成为了事实的标准。那我们其实也能看到就是不同的这种类型的这个应用或者说工作负载也在往 KBS 这个生态去转，但这个过程中我们其实能看到无论是单集群侧还是多集群侧，那其实都会面临一个问题，就是说大家的对于工作负载的编排的需求是不一样的，对于调度的语义的需求也是不一样的啊。那在小红书这边来说的话，我们其实引入多集群这套体系是希望它成为公司内部统一的应用的管理的分发和调度的这样的一个入口，那势必会涉及到往大数据的应用，往离 AI 训练的这样的一些应用的这个方向去发展。那这块的话我们看到的几个问题是说，无论是在应用的 API 的抽象上，我们目前来看没有看到非常明确的这种事实上的一些标准，同时在调度上我们也看到就是一个相对来说百花齐放的一个状态。那在这个过程中其实会涉及到API 的抽象， API 怎么样和单集群的这个去做联动，调度语义和调度策略上下怎么样去做联动，目前还是没有看到非常成熟或者说非常统一的这样的一个方向。那从我们内部的视角来看的话呢，我们是希望和相关的一些社区和整个的上游的这种生态一块来结合我们的一些场景来看怎么样去完善这个多集群的这样的一个生态。那我们的整体的这个方向和出发点会是两个方面，第一个呢还是更加全面的这种应用形态的一些覆盖，那现阶段呢更多的是像无状态有状态的这样的应用，微服务的一些应用。那未来的话我们其实会往公司内部的一些大数据的应用，包括 AI 的这个工作负载会往上去做牵引。另外一块的话，我们可能是从以前去解决这种应用的发布然后管控运维这样的一个视角，逐步的去往提升这个资源效能的这个视角，往统一调度这样的一些视角去做一些相关的探索和尝试。 OK， 我这边整体分享的内容就这些，然后大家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 一个 region 不属于一个，还是一个 zone 不属于一个，还是什么样的一个结构 ？OK， 就是多集群的这个组网的一个结构。在小红书这边，我们是按照一个 AZ 的一个维度去做组网。对，我们 OK， 也就是一个 AZ 会部署一套 Karmada 是吗？ Okay. 是的，是的，嗯。
我问一下，就是那个在多聚群这个模式下面，我们的那个网络平面的设计是怎么样的？因为昨天我看有一个分享也提到了，小红书在建的一个那个联邦的网络的方案嘛，但是这个方案还没有落地之前，目前是怎么解决的？是这样子的，是这样的，社区里面其实整体上会往 service 这个方向去牵引，就是说 service 在不同集群之间怎么样去做这个一些比如说 endpoint 的同步啊， exporter 或者 importer。 但小红书实际实践的这个内部来看呢，小红书其实是有一套非常完备的这个服务发现的这个体系，所以它整个公司的这个绝大部分的应用它都走自己的注册中心，也就是说这个问题实际上相对来说是旁路掉的，所以它并不依赖于说我们在联邦侧一定要有一个比如说全局的 LB， 或者是说我要做这种 endpoint 之间同步来解决这个问题啊，所以这是可能这一块我没有非常重点去讲这块的一个点。对，从我了解到的，其实很多同类型的公司的内部实践来看，基本上都是这样的一个模式，就是大家对于 service 的这个诉求没有那么强烈，就不像社区，大家基本上会有一套自己的这个微服务框架，然后注册中心，甚至其实有一些其他的像这种推理的应用，那它的服务发现它可能也走这套机制，所以整体上是我觉得是非常大的缓解了这个问题对整个方案带来的一些复杂度的。Okay. 我看好像举牌时间也差不多了。 OK， 那我的分享就到这结束，谢谢大家。